好，在这个单元我们要讲的是Excel 如何将某栏位储存格内容分解到其他栏位的储存格中哈。第一栏是完整的 email 账号啊，那 A 栏我要取它的逗点左边的字元 ，B 栏要取逗点右边的字元啊，然后呢 C 栏要取的是小老鼠左边的字元啊，那要怎么设定哈？我们切到 Excel 来看。第一个哈，我们在 A1 储存格怎么样打这个？先find什么？find逗点，逗点在哪里？先把它找到哦，找到。所以我们用那个函数进来看哈，逗点在D1，它找到的时候是在第六个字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六个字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我用 NID 去抓什么？抓D1 储存格里面，从第一个字里面到第六个字，注意到哈，第六个字逗点，所以它不能包含里面，我要把它减一。啊，刚好抓5个字，有没有？抓5个字啊，抓好以后按确定哈，它就抓5个字进来了。然后 B1 呢，很简单哈，我们可以干嘛？刚刚我们在 A1 我们抓的是什么？找逗点以后有没有？啊，左边的储存格的资料有没有？那现在一个问题点来了，我要抓的是什么？右边的这个字元的资料时。其实你要注意到的，你要抓什么东西？很简单啊，先算好第一个逗点在第几个字？第六个字有没有？所以我要抓的是从第7个字开始，所以我要加1，加1。然后我再 find 什么？小老鼠，小老鼠在第几个字？小老鼠在第10个字，第10个字。然后来注意到哈，第10个字我要减掉干嘛？逗点，逗点这个是在第6个字，怎么样？10减6是不是等于4？可是4的话会有一个问题点发生，什么事情发生？因为它被包含自己小老鼠啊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把它再干嘛？减1啊，把小老鼠这个符号剔除掉哦，所以就会变成干嘛？10减4再10减6再减1，剩下3啊，所以从什么？从第7个字开始抓3个字啊，这样子，你看 NID 有没有？第7个字抓3个字啊，那确定就好了。那 C 栏的部分就是什么 ？A1 跟 B1 的结合，中间因为你要空格，所以我们就空一格啊，空一格就可以了。哦，除了这种方法以外呢，其实万一你真的要用函数，也可以写什么等号有没有 ？FIND 左括号有没有？find 什么？我要 find 小老鼠有没有？在哪一格？在这个储存格里面啊 ，D1。有没有？那这时候会发生到一个问题点啊，请注意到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你是小老鼠，没有加什么双括号啊，因为它是有特别符号，然后加双括号啊。然后我要从第一个字开始抓到第几个字？注意到是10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我抓完以后呢，我在干嘛？透过 NID 来去找哈 ，NID 里面抓 D1 里面，从第一个字里面抓10个字。有没有 ？OK， 右边，那这抓出来结果是什么？你会注意到一件事情，抓出来我们看到小老鼠，因为它抓10个字哈，这边是6个字，7、8、9，有没有？第10个，所以这时候你要注意到，你要把这边干嘛？因为不能包含自己，所以要减1，减1，然后变成怎么样？字串左边的都抓出来了，那剩下就是什么？逗点，逗点要怎么样？把它取代掉，所以你要用另外函数。SUVSTITUTE 这个函数有没有？把它干嘛？这个字串有没有？老的字串就是所谓什么逗点、句点句点就所谓的小数点小数点，然后呢变成干嘛？空格变成空格来取代就像现在你看到这样，有没有？句点变成空格来取代，然后按确定，它就OK 了，有没有？也可以这样做了，就看你怎么做哈，方法都有看你是想要比较简单的，还是要用函数自己去抓都可以。